当做小佛堂也不错，客房也可以，对，应该很方方正正啊，好像也没有梁，没有什么的，对啊，那个飞机有没有往外飞？对，应该很好啊，这越飞越好。飞机就像船一样的，就像马一样的，外面奔波。好，有远行的意思。可是她想要老公跟小孩回来，那是不是要转向呢？其实还是要出去工作，回来会回来。不出去的话，还是中动不了的意思。了解。像有时候这飞机不能放在我们座位后面，有人放在座位后面啦。我知道，会在你背后搞飞机。也会被别人搞飞机，自己搞飞机。像有一些我们的好朋友就有时候这边讲话就出状况了。对，谁啊？对，他家之前确实是这样，就是放了全部他们家背后有没有，就是真的也是几百台坦克车跟飞机，真的哇，所以他有时候讲话也就是是非很多，就像原住民族应该压力很大吧？对啊，因为炮火要很强，可是有时候也会伤到自己，对，因为都怕被告啊。对，这件事情客房其实那如果飞机这样子放，应该比较没有什么口舌是非。是你如果很没有很常坐在这，应该还好吧？因为我很少在这个房间待着。我觉得重点是要看他的房间，因为他房间所以真的是知道说先跟先生的感情要怎么样源远流长。对，要不要找律师？小翠，你要介绍给我吗？我还没找到好的。那也就是钱财的问题，口舌是非的厨房嘛，包括厕所的健康嘛，包括卧室床的床室跟房子好不好，来看一下桃花。好，来这边请，这边请来。有，刚刚看到他的这个小书房，对，来看一下，对，尾数是零的，30来，40、50、60、70、80年次的，今年本身来说就是事业、学业、课业产生很大的危机。那么跟事业、学业、课业产生危机的，就是包括我们说的他的办公桌、办公室以及他的书房。您的公子是？就是这样，就是尾数是零啊。那么他今年可能是正好要毕业，对不对？那毕业，那可能还有再深造的可能。那今年考试不见得会如你所愿的，不要担心，可能多努力一下就好了。就是说今年考运稍微差了一点，有什么化解的方式？有，一定要运动化来。有什么化解的方式呢？厉害了！你儿子一定有个书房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在他的书房的书桌的左边，挂上一个开运的山水画，叫做龙开阔，飞龙在天。那么使他的前途事业一直看好。那千万记得尾数是零的，40、50、60、70、80，在职场上千万不要强出头，不要跟别人起争执，好吗？那么就是化解这个不要灾难，从风水跟生活习惯来看，刚刚那间是父母房、孝亲房，也算对，也算好了。所以尾数六跟八的，哎呦，我有中哎。3、6、4、6、6、6、7、6、8、6、9、6，哇。3、8、4、8、5、8、6、8、7、8、8年次的观众朋友，真的要提醒你，佛心来的提醒你，好不好？多关心父母的健康。父母的健康一旦有爱的话，你工作也无法顺心，你自己也会绑手绑脚的。所以就是父母的状况，亮红灯，有血光。怎么解决呢？就是从孝亲房。那这个有血光是包括，比如说血，就是你知道不小心流血啊。那如果是妈妈的更年期忽然断了，然后又来了，这样可以？那就不是血光了，那应该放鞭炮了。惊奇，放鞭炮不顺，就是在孝亲房里面放一个花瓶。有花更好。我刚才取谐音有没有？平安平安的意思，平平顺顺的意思。哎，等一下，本少了。观众没有想更是吗？要先看厕所，看厕所远景很好呢。而且我超喜欢你的厕所的呀，因为很像美国的那样子的设计。哎，厕所，我先提醒了夫妻的健康。真的，夫妻健康不好，事事不顺，郁症乏力，厕所出问题了。那赶快来看一下，泌尿系统健康很重要哎。来这边请，这边请来。对，来这边干湿分离。对，我喜欢干湿分离的。避雨。然后你看，晚上在这边泡澡，还可以看夜景。哇，小心，这是我健康一点，马上就要血光了。对，而且干湿分离这样，棒哎。然后刚刚在这边点蜡烛啊，对啊。泡澡，他很有一个生活情趣。第一次觉得自己好像
有点压迫感。对，这个很突然。然后看到林姐这么的用功，你要上厕所的时候还在看理财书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然后有时候泡澡的时候可以看看杂志啊，这样子。对，那很多点蜡烛，很多夫妻啊，在居家里头一个很明显的事情发生了，就是他的厕所在房子正中间，叫厕居中。对，那么代表夫妻的身体健康是亮红灯的。其次就是莫名的潮湿跟鼻癌，包括厕所里面那个臭气横生，暗不通风的。那么这时候就是我们说的，哎，印证了他们夫妻健康方面是亮红灯的，尤其是在卧室的厕所。那么一个健康有爱的夫妇，怎么可能有太多的激情？那么必须把身体顾好，把这个不太强壮的身体做调整，这才能够化解夫妻聚少离多或是貌合神离的危机。你这个厕所好到不得了，真的、啊、哇，太棒了，很好啊。代表你跟你先生哦，在那方面的能力是很强的，但是有没有办法到这标准是这样的？可能一方面很强啊，很强。问题是他们没有在一起啊，英雄无用武之地啊。就是是不是桃花要看卧室，但健康，你们两个健康，在那方面健康是 OK 的。所以现在是看他老公是能力是 OK 的，可是看他有没有外地桃花，就要看一下他卧室。卧室。可是我有外地桃花的话，他就要赶快飞一趟。对。想这边有个梁柱会不会有什么影响啊？好，梁柱最害怕就是压床、压桌子或压我们坐的座椅。那毕竟呢，长期在那边睡的，像一把刀一样，一直下来，一直下来，一直下来。可能以前泡澡没有泡，就是顶多15分钟，不是每天泡。我们把厕所风水都把它作为一个去除污秽的一个空间，所以上厕所。洗脸洗澡是把晦气洗净的地方，所以这个影响有限。那水龙头最重要是采光好、圆筒好、通风好，一点都没有潮湿感，非常好。是的，浴室最好明亮通风，如果阴暗潮湿的话，最好摆黄金葛并且打灯，以消除晦气哦。而出生年次尾数是零的人，在2014年容易仕途不顺，最好在书房挂山水画，以增加靠山。另外，年次尾数是6或8的人，爸妈的健康容易出问题，最好在孝亲房摆花瓶，代表平安哦。哇塞，这就是你的卧室了。对啊，但是呢，在我们可能跟大家讲一些卧室里面的状况之前，我们还是要缓一缓。对，我们先讲一下刚刚厕所尾数是2的同时，对。究竟年次尾数是2的人，今年会遇到什么状况呢？转股配方吃错时机，反而弄。在我们可能跟大家讲一些卧室里面的状况之前，我们还是要缓一缓。对，我们先讲一下刚刚厕所尾数是2的同时，对，他极恶宫。我们刚刚说的什么车祸啦、血光啦和外伤有没有哈？那是突如其来的远行的毛病。今天主要是3、2、4、2、5、2、6、7、2、8、2属于内脏的或慢性疾病的复发，或突如其来真的是血光的灾难，或是一个手术，这是属于我们说的外伤不一样的，是内在发出来的一个毛病。所以尾数2的癸年生的，今年就是要制造自己血光的产生，制造哦，捐血啦，我刚刚说过了，有的人是穿个耳洞啦，对，有的整牙齿啦，闭眼啊，那怎么办呢？因为厕所代表我们的健康嘛，所以在厕所里头有时候可以做一个比对，来，我们厕所有时候空气不好，放黄金格来止血，黄金格就有灯来照，那么厕所的暗而无光就化解，黄金格代表一个朝气光合作用，使厕所的臭气不再有，那么这样的煞气不好的事情都可以做一个用阳宅。来化解流年的灾难，其实是互补的，非常好。那你的厕所这么好，其实不用了，不用种黄金葛哦。对，现在要来赶快讲他的卧室了，你可以了吗，林姐？好了，来吧哈，来吧，无敌远景啊！对呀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远景还不错啊。你看有没有，他很厉害哦。你们看床头柜一个，哦，本来是在那，本来像那边的，对，因为不是，是因为塞不进去，所以只好放那里。这里的宽度是够的，好不好？宽度是够的，它原来放那边的，就后有门，前有窗，四处外露烂桃花，原来这样放，知道哈，是大烂桃花，转过来之后，梁不压头，龙开阔，土光亮有远景，这房子的桃花，女生也不输给男生。哇，所以刚才林姨娘讲说，应该是她要担心我，担心你吧。这个主卧室的女人有没有哈？叫湖边，你看看，到美国，你到美国还有
美国都还想追你了，我告诉你啊！哇塞，异地桃花，对呀、啊。没有，因为在美国，我有在一个中文电台主持节目嘛，那个收听率非常好，不得了，还好了，蛮多听众的。有的是假听你的广播，想真看看你。所以现在根本就也不想解决这个问题。没有啦，家庭还是很重要啦，所以就希望老师帮我看一看，到底怎么样才能让我的夫君赶快想要回到台湾来跟他的爱妻团聚。你光是床降一下没有，他回来的几率一年内大有机会。啊，太好了。知道吧？这样移一下才一年内都有机会哦。对呀，就换这个方向，这方向已经非常好的方向了。那老师他还有什么可以把这一年缩短成一个月之内？对呀，或是更快？我希望他的床的放的位置是绝佳的好。那他那边通常我们说这个床的龙边有没有，就是放衣柜有没有哈？对。他这边是不是一面墙？是。对不对？一面墙。对。那我还是因为镜子不能照床嘛。我会认为放山水画，是不错的。让回来的男主人的龙边不压迫，就没有压迫感，那么就比较有地位，那么会喜欢入这个卧室，入了卧室就跟你抱抱，跟你抱抱就有爱情，有爱情就会有归属感。啊，这很重要哦。所以他的房间其实也没什么，他床位自己也变很好啊。好吧，那就来看一下夫妻宫主卧室尾数是四的朋友们，乙年生的三四四四五四六四七四，哇，另一半反目烂倒啊，很严重耶。有结婚的老夫老妻在这点当中要注意到，配偶的身体健康、血光莫名的刀伤，非常可能。如果说新婚的，包括六四、七四、八四之类的夫妻在一起，有时候会有互相的压迫、要求，或是精神的一个苛责，或是挑剔、争执、口舌，也会危机。因为阳刃星守流年的夫妻宫，如果是还没有结婚的啊，男女情爱的，在感情路上也会因为观念的分歧而分手。这都是血光不合、争执、口舌是非的一个夫妻缘分。所以乙年生的。四四五四六四七四八四都千万要注意老师的提醒。那跟这个夫妻有关的就是卧室。主卧室很重要。发现到百年好回来了。百合花。因为很多夫妻刚开始前三年。小何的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刚开始他们夫妻可能住进去可能三五年都很干净。奇怪的，就这一年当中，家里面的卧室会摆一些无微博杂物，床下啦，这个财位啦，杂物就多了。买东西呀、啊，那正好今年的流年跟这个运势结合在一起，就产生恶臭或者怪味道。这时候地毯也发霉，床单不换之类的，我们就有百合、百年好合、花香。